你完蛋了，你爸让你娶我，你妈也让你娶我，你妹说如果你不娶我就把你给打一顿。哼，你一天到晚就知道吃鸡吃鸡吃鸡，你还没有陪我睡觉觉啦？什么？还要再玩一会儿？不可以呀。你知不知道什么是当当当当当当？什么当当当？当当当当当当当，就是。你是不是喝多了？没有。你喝多了？没有。你每次喝多之后就有点可爱。我不可爱。你可爱。我很凶的。你可爱。我很凶的。你不凶啊。你这就是可爱啊。我们一起学猫叫，一起喵喵喵喵喵，在你面前撒个娇，哎呦喵喵喵喵喵，我的心脏砰砰跳，你留下你的坏笑，你不说爱我，我就喵喵喵。干啥呀？我妈不让我跟你玩。你走吧，我妈不让我跟你玩。媳妇儿，咱俩要个孩子吧。上哪要个孩子呀？我是说咱俩一起要个孩子。一起要人也不能给咱呀。我是说咱俩睡觉要个孩子。睡觉人就能把孩子给你了？算了吧，不要了，要也是个智障。身材刚刚好，我有一点小放肆，但尺度刚刚好，我有一点小心机，但对你刚刚好，给我一颗小心心，你就是我的刚刚好。你今年多少岁？26岁。有车吗？有一辆保时捷。有房吗？在北京有两套房子。这些都是你怎么来的？当然是靠我自己想象出来的。我找到女朋友了。那恭喜你啊。那我走了。哎，我喜欢你。你这句话我等了好久啊。记住，千万不要相信女人，越漂亮的女人就越会骗人。妈妈，我长得丑吗？嗯，我长得丑吗？不丑啊，一点都不丑啊，谁说你丑了？那为什么他们就说我长得像你呀？你男朋友掉水里，你的专业能干什么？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午间新闻。近日凌晨，一男子在湖边散步时不慎滑入水中，围观群众多达500人。别做混世大魔王了，做我的小公主吧。是你，孤独独孤独咕噜独噜将军。你是？我是哥把嘎巴嘎了巴爬爬公主。啊，原来你就是哥把嘎巴嘎了巴爬爬公主。是我。哎，还记得他吗？早忘了，我还没说是谁呢。分开时难过不能说。
什么离开我？我是被逼的。谁逼你的？你妈逼的。是被逼的。我不管，我要谈恋爱，我要跟抖音上的小哥谈恋爱。我太寂寞了。狗吃了一坨屎，朋友说太脏了，不要要了。可是我不认，我觉得他会改。但是我发现他又吃屎，于是我很难过，我骂他，他咬我，他告诉我哪个狗不吃屎。你千万别惹我生气，要是惹我生气了，你就哄哄我啊，毕竟我这个人见到台阶就下。嘿嘿。点解要咁对我？我点解唔可以咁对你啊？你有冇当过我系你男朋友啊？咁你咧？你成日话爱我，但你识咗我咁耐，有冇陪过我睇过一出戏？有冇同我行过一次街？我有冇要求过你啲乜啊？再度与他寻觅自由，发现我心身的伤口，怕你仍内疚，我衷心的祷告。正常人蹦迪。非正常人蹦迪。清晨起来打开窗，太阳美美哒。睡觉。哼，你一天到晚就知道吃鸡吃鸡吃鸡，你还没有陪我睡觉觉来？什么？还要再玩一会儿？不可以呀。嗯。最近有谣言说我喜欢你，今天我想澄清一下，那不是谣言。当你的眼睛闭着笑，当你喝可乐，当你吵，我想对你好，你从来不知道。我要唱一首歌，说散就散。说不上爱别说谎，就一点喜欢，说不上恨别纠缠，就装作感叹。哒嘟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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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que está dura más arriba porque tú te ves bien. Ta dura mamacita te fuiste de nivel. Dura, mira cómo brilla tu piel. Ta dura, dímelo, dímelo, cómo es que. 宝贝，你会做金鱼嘴吗？嗯。那你做个开心的、生气的、饿了的、色眯眯的、欠揍的。你爱我吗？我当然爱。万一我没有结果怎么办？反正爱谁都没结果，那不如见一个爱一个。可是我爱上别人了，其实我……没关系。哎，给我一瓶可以忘记过去的酒。没有。那有什么办法可以忘记过去？我要吗？重生重逢吗？更好梦寐。真
的，男人的谎话张口就来。男人经常跟你说什么啊，今晚就别走了，我保证睡沙发。我都不走，你还睡沙发，你有病吧？